喂，老板，嘿来了，打样吗？对呀、哎，怎么样？打样效果好不好？你看一下啦。这啥弓箭？哎呦，不锈钢，遗产，对1毫米，对，打样效果还可以吗？还可以，哎，我们工程师专不专业？专业，专业吧，金库激光的，哎，杠杠的。对下单没有？回去考虑一下。我考虑啥？有啥顾虑说出来。想去看一下别家的，别这样，不用看个毛线。我们10家源头工厂，激光超市中国第一个，是不有什么顾是？虑？价格给你安排，是优惠一点。是不是真的啊？真的，停车，真的，停。